你认为剧中纪王是一个什么样子的人，以及角色与你本人最相似的点是什么？我认为纪王是一个敢做敢当、勇于追逐爱情、自由、很棒的男人。最相同的，反正都是我演的，一样帅。在剧中与温碧霞饰演母子关系，聊一聊与温碧霞合作的感受。温碧霞老师超级好看、漂亮、很温柔，对我也很好，很希望再次合作。在本剧里面，纪王面对与宠妻李芙嘉的感情纠葛，来讲述一下角色内心的变化。Q 人五分，阴差阳错，可惜。你觉得纪王是一个悲剧人物吗？我觉得这个就是仁者见仁，智者见智。我觉得不算。他的经历是否值得同情？我觉得还挺好的。有什么好同情的？怎么看待纪王的爱情观？勇往直前，敢于面对，很正，正能量。在诠释纪王这样前后变化跨度很大的角色，你在表演上怎么处理？多做功课，然后在剧本上做出一些情感的一个变化的标识，然后多跟导演沟通，在演戏过程中与对方的交流有个更好的反馈。印象最深刻的一场戏是什么？就是有一场我下水，但是为了拍摄，我们是在一个水缸里面，然后这个水缸还没有我高，我每次为了潜下去都费老大劲儿。来评价一下胡一璇，可爱、活泼、有灵气。导演是一个什么样的人？很敬业，很照顾演员，特别受我，很棒。这次合作有什么收获吗？认识了很多可爱的朋友。最后跟观众推荐一下《亲爱的异奇君》吗？看《亲爱的异奇君》入伍，绝对不会。